小西，快来戴眼镜了！来，拿回来了，拿回来！来，慢点啊！来，试一个。怎么样？没什么变化呀。那能有啥不一样的？要没玻璃片，那它肯定是一样的。那个有片，咋样？能看清不？这也没什么变化呀。啊？这不是平光的吗？平光的呀，这有近视的。我要的隐形眼镜呢？隐形眼镜。哦，对，拿了，我给忘了，对不起。来，我帮你看。哎，小心划着手。哎，这小心劲儿还挺大呀。掏完就给扔了，把这个。凭什么让我扔？哥给我。来。慢点啊！呀，太棒了，进去！哎呀，你咋呼啥呀你呀？来，我给你开这个。另外一个。戴上了。进去了。哎，哪儿都显着你呢，真准。有变化了，你那眼睛都已经变成绿色了。扯呢，这旁边咋都蓝了呢？是不是过期了呀？长毛了呀？看你拿这玩意儿拿的，还能买个过期的？你说这里面咋都有色呢？你们拿的是美瞳吧？啊，买什么瞳？美瞳，就是很多颜色戴上去好看的。我要的是有度数的隐形眼镜。看你拿这玩意儿拿的，坐，拿下。哎呀，摘了呗？哪去了？眼镜没有啊？哎呀妈呀！呀，别掉里了吧？啊？你这样。那个眼睛跟鼻子和嘴都是通的，你看有时候滴眼药水就嘴里就涩不拉几的，这样你打个喷嚏给他醒出来，好吧？来，你跟我一起，阿秋，我打不出来。你那都啥招啊？你那个来，我拿手给你抠出来。你就别上手，你这手埋了吧胎的。再说你笨手笨脚的，你那手拿钳子行？你这细活你干不了。我多大东西我没抠出来，这玩意儿我还能抠不出来呀？你别上手，我跟你说，你不会带这个东西。来，你会带？你说你一个近视，你看都看不清呢。你也近视，你说你这玩意儿你上一没近视我才会呢吗？你会啥呀？小西也是近视，你都看不清，你能抠出来啥呀？我俩同病相怜，我懂这个。你连眼镜都没戴过，你戴都不会戴，你能会摘吗？怎么这样呢？这玩意儿有什么不会戴的？你戴一个这么点小破玩意儿，我有什么不会戴的？你告诉我，你戴一个，这有啥不能？哎呀，近视的人多了，咋的？人家都不会戴呀？看看，我看你平时看过书吗？哎，戴上了吗？呀，这儿呢。你别捅脑仁里去！哎，你眼珠别抠瞎了！哎，以后你还得给我们修灯呢。咋样？什么样？行了，找个道路子。你俩别再吵了。那个谁，悄悄，你欣欣，你帮我先把这个给拿出来吧。好。这是。那扬一下头啊。扬一点。就因为你，要不是你耽误事，早就被摘了。因为我啥？你看你拿这破玩意拿的，还一点度数都没有。你拿那个好，你那都没镜片，有颜色的那能咋的？我拿没镜片，他喜欢戴隐形眼镜，你知道吗？出来了，这你拿这玩意拿的，出来了吗？那要不姐你打两个喷嚏。